命法官的核心内容来了，由黄议员的利益团队为核心，暗中操控着整个豪港。他的眼里只有利益，但只要不配合或者不给他面子的人，都有一个同样的下场。我身为院长，很多人都盯着我呢，我要以身作则，不能做坏榜样，对吧？罗法官，喝咖啡。哎呀，我真的很忙，有什么下次再说啊。罗法官刚晋升为法院的院长，却没想到他的眼睛里面压根儿就没有水，也根本就看不清事情的真相，所以就在他回家的时候遭遇了车祸。而另一边的韩烈竟然找到了秦玉，他希望秦玉能签了韩奎龙的保外就医的协议。要批准韩奎龙保外就医，要法院院长卢法官才能批准。怎么你没看新闻吗？韩烈让秦玉看完新闻就明白了，同时他还告诉秦玉，现在的韩家是他韩烈说的算。直到此刻，秦玉才知道卢院长发生意外的事情，而黄议员很快就找到了秦玉，字里行间都在暗示下一届的法院院长就是秦玉，所以他希望秦玉能把旧城区改造的案子按照他的要求宣判。为了让秦玉彻底受他的控制，黄议员还制造了监狱的暴乱，意思就是以秦一围的生命为筹码，这样秦玉才能乖乖听他们的话。只是旧城区的地契是100年前颁发的永久地契，而且符合法律规定，所以他也没有办法拿到旧城区这块地。秦法官，你别跟我玩这些游戏，你的价值是什么你心里明白。旧城区这块地我要定了，就算你判不了也得判，这是保住你儿子的唯一代价。一方面是自己心中所坚持的公平和公正，另一方面是儿子的性命。如果有两全其美的办法，秦玉也不会上了黄议员的贼船。而唐轩的上司老胡则看透了这里面的弯弯绕，他竟然向恶势力低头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啊？他除了是一个法官，还身为人父。他之所以变成现在这样，应该是从他儿子开车撞伤韩刚开始。这样就可以知法犯法了吗？有证据吗？我一定会查出来的。唐轩复职后第一时间就找到了秦玉，并且表明了他会一直查下去，直到找到证据为止。只是此时的秦玉正在想该如何帮黄议员拿到旧城区的地契，而就在他去买咖啡的时候，忽然注意到了队长阿威所使用的印刷器。紧接着他就找来了黄议员的助理。警察证物房里有一件证物，如果你们能拿到的话，地契案就有胜算。有了秦玉的指点，偷梁换柱的事情就被黄议员交给了戚长荣。毕竟戚长荣也想当地产大亨，所以他们就伪造了地契。而在法庭上，他们还请了法院指定的鉴定专家。这份旧地契是一份仿真度极高的赝品。法庭是讲证据的，既然确定了地契是假的，那么旧城区的拆迁项目总算是落实到位了。而这一次的成功也全靠秦玉的灵光一闪。而拿到制造赝品证物这件事，对于总警司的达伽马来说那是轻而易举的，所以这件事水到渠成是必然了。当然做戏也要做全套，旧城区的人在戚长荣的授意下砸了秦玉的家，而且丢进来的砖块上还都写着狗官。真没想到秦法官你也有被叫狗官的一天。我没有否认，之前你包庇你儿子我还能够理解，但你为什么要陷害石志阳？对你有什么好处？成为法院院长，跟达伽马这些人同流合污，换取他对你的保护伞。此时的唐轩就想调查石志阳的死，而秦玉也很聪明，他知道自己不能被黄议员牵着鼻子走，所以他就把当年纵火案中一份 A05 的证人口供丢失的事情告诉了唐轩，同时也为了报答唐轩，在停车场救了他一命。唐轩在拿到线索后，立即和老胡调取了档案，果然有了重大发现。虽然不完整，但至少有2名目击证人声称当时在现场看到一个陌生身材高大的男人出现过，其中一个还说这个男人当时穿着一件背心，右肩上面有一条疤痕，像蚯蚓一样。这个男人才是纵火案的真凶。这个男人到底是谁？还有到底是谁要这样保护他？他们不知道的是，这个人正是韩奎龙。